那个时候我已经9岁了啊，8、9岁，一天到晚看到电视里。那时候我们家有电视了啊，先是做了各种舆论准备，就是牛被炸死、边民被打死、被掳走等等。每天电视里愤怒的抗议越南，说我们当时都觉得特别奇怪。那时候我8、9岁啊，说这之前怎么报纸上全是英雄的越南人民，全世界突然间话锋一转，每天都在抗议越南。最后要说的就是纪念那些为了祖国，为了国家的荣誉，最后牺牲在长眠在异国的那些烈士们。当时是因为我们国家当时还不富裕啊，所以当时待遇是非常的，今天看是非常让人心酸的。大家看过谢晋大导演的《高山下花环》，那连长、指导员牺牲了500块钱补助，那是军官啊、士兵300元。大家想想看，300元一生啊，300元的补助。给大家聊一聊这个79年的自卫反击战。当时重要的世界大国在冷战中间占据举足轻重地位的中国，和当时连续打赢了法国、美国各种抗法抗美战争，始终在世界舞台中心表演的这个越南啊，当时的越南不像今天的越南今天的越南已经快被大家忘了，说还有这么一国家最多大家看到什么很廉价的衣服鞋背后生产说这不是中国生产，越南生产。那个时候的越南不一样那个时候越南已经连续在世界舞台中心表演了很多年，而且在美国造成了巨大创伤的越战一直拍电影拍到现在。2个在世界舞台中心的国家打了一场激烈的短暂的战争，所以非常值得来讲一讲。首先讲一下这个大环境2个社会主义国家为什么突然爆发了这么大的战争，而且这2个社会主义国家曾经情同手足大家知道当时我们勒紧裤腰带，为了援助越南，越南先抗法的时候，我们就援助越南，而且我们还有军事代表团去到越南帮助越南抗法，包括抗法战争中最决定性的战役奠边府战役前面指挥的是越南5元甲大将，后面的总顾问团团长就是陈赓大将。本来是并肩作战的社会主义兄弟，但是社会主义阵营后来就发生了激烈的就是分裂，这激烈分裂就是从斯大林去世以后赫鲁晓夫等等，这个以后有机会冷战再跟大家仔细讲吧。总而言之，中苏那个时候处在最强的对抗中。1969年的珍宝岛还打了一小仗，当然也很小的一仗中苏全面对抗以后，国际形势就变成了中国成了一个西方要非常拉拢的一个重要的棋子。因为中国如果跟苏联坚决对抗，在冷战中等于西方多了一个大棋子，就是在欧洲在其他地方是美国为首的北约跟华约对抗，但是在苏联的后面有一个这么大的中国跟苏联拖住所以美国就拉拢中国，西方跟中国进入了蜜月期。中美蜜月期当然到什么程度外交上支持当然另说美国当时把最先进的美国自己才刚刚装备的炮瞄雷达。什么叫炮瞄雷达？就是你只要开炮，我能测到你炮的2个点3个点，我就立刻知道你炮位在哪，你的炮弹还没落到我阵地上，我反击的炮弹已经打出去了。这是当时美国最先进雷达，这种炮瞄雷达，而且非常贵上千万美金。当时人家卖给你，像今天你拿多少钱，人家不卖给你，武器禁运。那个时候中美蜜月期，我们要什么美国卖什么。就我上一期也讲过讲这个冬奥会的时候，我们到今天的就空军的发动机大量的技术还是那时候美国卖给我们的。这个是整个国际形势最重要的一个出发点，就是蜜月期大家联合起来对抗苏联，对抗苏修这个帝国主义这边越南呢打赢了美国首先是确实有点不可一世打败了法国，打败了美国，完成了统一。然后在这过程中呢，我们大批的自己的物资装备大米等等运到越南去，200多亿。在那个时候我们国民经济那么紧张的时候援助越南，中国因为给了大量的支援当然不免有一些指手画脚，这个正常嘛，就是我是大哥，我给你那么多钱，我勒紧裤腰带，我帮你打仗。我们不但给钱我们为了越南防空，我们是出动了几10万军队，当然是在后方替越南防空，高射炮什么都是我们的。然后我们的战斗机直接出动。为什么越南的空军能跟美军打1、2下呢？因为美军为了怕跟中国空军正面冲突，所以在越南北部画了一条禁飞区为什么画这条禁飞区呢？就是越南战争期间，中国直接出动空军帮助越南掩护后方，有点像朝鲜战争的时候，苏联出动空军帮助中国掩护后方。总而言之，中国因为帮助越南很多，开始党对党之间有一点大哥对小弟的感觉，就是说你应该这样做，你要如何这是不免的嘛，这国际政治都这样，美国也一样美国我当大哥，那你当然得听我一些了，我给你钱，我给你这个保护你等等，你得听听我的越南呢就开始大敌当前的时候当然听中国的因为你要帮忙。但是当美国一走的时候，越南那个千百年来对中国的戒心，这不是1点2点2个党之间的问题了因为千百年来越南之前没有法国也没有美国，
主要的这就是中国。中国多次征服过越南，而且直接在越南设郡县在那里。那越南多次又奋战独立。中国在宋元明清都曾经南征越南。但越南这个民族很有意思啊，我曾经在上一季结尾的时候讲到中国周边国家军队的时候讲到越南这个民族。越南这个民族有一点就是它其实不尚武。大家如果去越南看，我去过好几次越南，它不是一个尚武的民族，没有那人天天要打架等等等等，像俄罗斯这民族不是或者像朝鲜民族不是。越南民族信佛非常平和。但是越南民族是一个虽然不尚武，但是非常善战的民族这么多年来谁也没征服了。就蒙古曾经征服了大半个世界，那元朝3次南征越南没有征服越南明朝虽然曾经成祖的时候，永乐大帝的时候打败过越南，但是也仅仅统治了越南20年。越南经过各种各样的奋战，20年以后又独立了。然后清朝乾隆年间远征越南，大败而归，几乎全军覆没南征越南的主要将领全部都战死在越南，包括提督、总兵等等6、7个主将都被打死在越南。越南对中国是千百年来怀有那种戒心当然了，两个都是共产党了以后，社会主义了以后，团结过一阵子。但是美国敌人一走，越南一统一，马上那个戒心又来了，就说你为什么要对我们党这个指手画脚？我们党的事儿不许你插嘴说话于是开始出现了这种摩擦。但是越南不怕，因为那有个苏联。大家记住79年的这个时候打。这个78年底的时候，越南加入了京沪会。这京沪会是个什么组织呢？京沪会就是以苏联为首的华约组织拓展出来的一个整体的一个社会主义国家的联盟组织，经济互助委员会。当然经济上也都在一起了这京沪会里包括古巴什么都加入了，越南加入了京沪会。而就在加入京沪会之后，在年底和年初的时候，就是马上就要打越南之前的时候，重要的几个导火索，越南跟苏联签订了几乎就是军事同盟的叫苏越友好合作条约。这个条约就跟中国在1950年的时候和苏联签订的这个中苏友好互助同盟条约是非常像，带有军事同盟。而我们跟苏联签订的这个同盟条约呢，正好30年有效期。这个日子特别有意思2月14号中苏友好互助同盟条约到期，79年的2月14号，那中苏就没有同盟义务了。那当然本来就已经交恶了本来两边已经剑拔弩张，所以中国就说好，我跟你没这关系了，你的小弟越南现在我要收拾他。另外几个导火索是越南进攻柬埔寨。有关柬埔寨的事儿以后我们还要单讲冷战时期有关柬埔寨红色高棉波尔布特如何屠杀柬埔寨人民这些事情就不讲了。总而言之，越南认为自己是正义的，是对的这柬埔寨流亡政府大家都非常熟悉的老一代中国人非常熟悉的辛哈努克，中国人民的老朋友，最老的老朋友甚至在现在辛哈努克家族在北京应该还有4合院，当时周总理送给他们的流亡到了中国。那中国就愤怒地说越南你侵略柬埔寨。越南侵略柬埔寨就在78年的年底，其中就在79年的1月初，就是中越战争爆发之前1个月占领了金边，就占领了柬埔寨的首都。那我们当然就愤怒地说你敢打我们的小兄弟柬埔寨再加上这又是苏联的小兄弟，所以这个相当于战国时期合纵连横大家在各种各样的国际环境下，这个时候78年底召开了我们划时代的11届三中全会，确立了小平同志在党内的领导地位包括就在这个时候79年1月的时候，小平同志访美。美国几乎从来没有过历史上以接待国家元首的规格接待一位副总理就是邓小平同志。因为美国以及全世界都深知11届三中全会以后，小平同志已经是我们党我们国家的最高领导人，所以元首的级别接待了小平同志。小平同志在跟美国的会谈中就说了这么一句话，说越南小朋友不听话该打屁股。大家知道我们老一代的领导人说话，毛主席也好，这小平同志都是这种高瞻远瞩的大领导，说话不是那种打官腔包括这个马照跑舞照跳，小平同志一般都是这么说话。所以说小朋友不听话该打屁股了美国当然听了以后当然很高兴了，那就是说中国要先动手大家说这是中美蜜月期我们送的一个礼也好，还是我们为了调整我们身边的这些邻国的关系也好，对抗苏联也好为了确立小平同志在军内党内的最高领导地位也好，总而言之种种国际国内的环境导致这一仗是必须要打所以就在越南攻入了金边，柬埔寨相当于被灭国。那于是1个月以后我军出兵了之前当然有很多摩擦，我记得那个时候我已经很懂事了那个时候我已经9岁了
啊，8、9岁，一天到晚看到电视里，那时候我们家有电视了啊。先是做了各种舆论准备，就是牛被炸死、边民被打死、被掳走等等，每天电视里愤怒的抗议越南，说我们当时都觉得特别奇怪。那时候我8、9岁啊，说这之前怎么报纸上全是英雄的越南人民，包括我们唱的歌都是越南抗美的歌，然后英雄的越南人民如何如何，胡志明同志如何如何，就全是这个。突然间话锋一转，每天都在抗议越南。然后就各种各样的照片啊，电视拍的越南如何越境，如何的挑衅等等，还有数字1年几百次如何如何如何，当时就觉得好像气氛开始紧张。然后2月17号那一天，《人民日报》发表头版大社论，因为这个涉属兄弟国家之间，这不能宣战啊，所以我们叫自卫反击战，这不是两国宣战，两国都没宣战，但是发表了一个叫“是可忍，孰不可忍”的社论。啊，这相当于就是宣战了，就是是可忍，孰不可忍，大哥我来了，啊，于是就在这一天啊，广州军区，当时这个大军区叫广州军区，广州军区从广西出发，昆明军区从云南出发，一共9个军，50多万大军，当然第一批越境的就20万大军啊，一起打入越南境内。因为越南北方并不是越南防御的重地，虽然跟中国开始有摩擦啊，但是没想到中国要这么大规模打，所以实际上并没有特别多正规军。啊，在整个越南北方大概只有3个正规师，后来又调来3个正规师，从河内啊以及柬埔寨前线。当时越军的全部精锐主力，就参加过多年抗美战争的，就跟美国佬打了那么多年的主力精锐部队都在柬埔寨啊，所以后来才从柬埔寨前线和河内就首都调来了几个精锐师。最开始的时候，越军只有3个师，啊，我军20几个师啊攻入越南境内啊，说起来非常非常令人浩叹啊，当时。啊，两国两军一起携手抗法，后来一起携手抗美，结果最后2个兄弟兵戎相见，而且这个兵戎相见，我觉得非常不能叫可笑吧，或者叫扼腕的一点，就是我们是东西2线进攻越南，其中西线云南的部队就是陈赓大将的部队，啊，当时二野的主力13军、14军进攻越南，13军、14军就是陈赓兵团的主力。当时解放战争的时候。啊，二野负责经营西南，所以陈赓兵团进军到云南的时候，这是他的主力部队。而陈赓大将就是帮助越南抗法的时候，啊，奠边府战役的总顾问，就是总策划。今天，啊，伍元甲大将，当时是总指挥，啊，那最后在我们进攻越南的时候，伍元甲是当时越南的整个全军的总指挥，啊，越军的指挥文进勇，啊，也是越南一员悍将啊，最后率军进入西贡，攻占了西贡的，就越南最能打的这文进勇。所以两边呢都是悍将，这边是文进勇在这主要指挥，然后这个伍元甲是整个越军的指挥。我们这边分成2线，这样真是有点有意思的啊，就是没有一个总指挥，总指挥当然中央军委了，但是按说正常的一场战争，前线应该有一个总指挥，但是由于云南部队和广西部队2个战区离得非常远，也没有什么特别值得配合的，再加上一会儿要讲到的这2个军区，昆明军区的部队是2野的部队，广州军区的部队是4野的部队，就互相之间有很多。一直也没有合作过或者同属过，所以就分头指挥。那边的已经说了啊，伍元甲大将，这个文进勇，这都是越军的悍将。我们这边也是广州军区司令员，那我军的一员大悍将许世友，许世友将军，大家很多人都很了解啊，出身少林，武功卓绝，红军时期就是军长。这一路打过来，包括曾经打过最著名的济南战役，济南战役的济南攻城战就是许世友指挥的。那最后建国时候是上将啊，我在评军前那期也说了，许世友评上将。是有一点这个委屈了，但许世友这个时候坐镇广州军区司令员，指挥广西的部队，啊，我们9个军打过去，6个军都是广州军区的，从广西打过去，因为广西跟越南的边境最长，从海边开始，一路打过去，啊，云南这边的昆明军区一开始的司令员是王必成，许世友将军大家知道是脾气很大的啊，许世友觉得自己是红军时期就是军长这种老将，所以要打仗之前，许世友就有点小牢骚说。啊，既然没有统一指挥，本来他意思就是应该由我统一指挥打就完了，分头指挥呢？可是我指挥广州军区在广西打，昆明军区王必成，啊，55年平的时候才是个中将，啊，老子当兵团司令的时候，王必成还是个军长，说我怎么能跟他平级指挥呢？既然没有总指挥，那调一个跟我平级的来。于是呢，昆明军区呢，按说犯了一点战争的忌讳，就叫临阵换帅。昆明军就在1个月前。就是79年的1月份，才临时把王必成将军调走了，昆明军区司令。昆明军区当时是大军区啊，是不隶属于成都军区的，是后来85年整个裁军的时候才裁撤了昆明军区，归到成都军区。当时昆明军区是1级军区，跟广州军区、成都军区是平级的。把昆明军区王必成虽然调走，调来一个无论从哪方面看跟许世友将军都平级的
杨得志上将。那杨得志上将当然红军时期也是啊，飞夺泸定桥，啊，杨上将解放战争时期也是兵团司令，所以这个跟许世友上将是完全平级。杨得志上将就来了，所以这个导致后来云南的方向打得不够像广西这么好这么激烈，有一个原因就是临阵换帅。杨得志上将到了昆明军区1个月之后就开战了，所以杨得志只是在蒙自就是整个红河州的首府啊，我也去了很多次，因为要在那儿拍个电影叫《北回归线》，大家敬请期待。然后在蒙自机场上，到那儿给所有营以上干部开了一大会，动员了一下。但是其实杨得志上谁都不认识，下面这些将领全都不认识。然后杨得志上将于是1个月以后还又生病了，所以实际上真正指挥云南方向呢，叫张之秀。张之秀是55年的少将，所以许世友上将本来想找一个平级的杨得志上将来，结果不但杨得志没指挥，连王必成中将也调走了，最后是这个张之秀少将是昆明军的副司令员，实际指挥了昆明军区的部队。昆明军区部队大家一听番号啊，今天番号已经公开了啊，我们已经越来越开明，从去年开始番号可以公开，我可以跟大家讲番号了。一听这番号的数字就能感觉到这是哪个野战军的，就我军呢一直有这几个体系，就是1234野战军以及华北野战军。昆明军区指挥云南进攻的11军、13军、14军，大家一听这个2野的部队，从第1军开始，这个头个位数这都是1野的部队啊，10几军大家一看这番号，这都是2野的部队，3野的部队这是20几军开始，一直到38军是4野第1军，因为3野的军多，3野是很庞大的野战军，粟裕将军指挥的。然后林彪元帅、罗荣桓元帅指挥的4野是最庞大的，4野从38军开始一直排到54军，这都是4野的部队。所以大家一听11军、13军、14军从云南进攻，这都是2野的部队其实就是我刚才讲的陈赓大将率领的基本部队。然后这边从广西进攻的部队一听番号，41军、42军、43军、54军，这全都是4野的部队这里面具体的过程因为我们时间只讲一期，我就不仔细讲了。我要讲的一些点，首先我要讲一个点，就是4野的部队打的是非常的好，而且非常的英勇，而且里面诞生了相当多的当时的英雄师长，当时的应该叫明星将领后来都成为我军的重要领导人其中就包括54军127师师长这个张万年，大家听到很熟悉了后来我军的最高领导人之一军委副主席总参谋长张万年当时就是127师师长当时粤军还专门贴出大标语，还有口号，叫打败127，活捉张万年，可见这个张万年指挥的127师是多么能征善战梁光烈后来的国防部长，后来也是军委的领导，我军最高领导人之一。当时梁光烈只有30多岁从其他军区紧急调到昆明军区，因为刚才说了，杨得志上将到那儿谁都不认识，这个将不知兵，兵不知将，所以调了梁光烈去辅助指挥。4野的部队打的是最为英勇，有一个重要的原因是什么？大家想一想，79年的2月距离71年林彪事件这个中间已经隔了7年多4野的部队受到了大量的牵连审查，那没办法嘛，这脱不清的干系。所以整个4野广州军区从武汉开始一直到广州，大批的4野部队的将领们都受到了不同程度的冲击吧其中也包括了54军也包括了127师。所以4野的部队打进越南的时候，不光是怀着保家卫国、自卫反击这些东西，跟2野的部队同样的这种战前动员，但是4野的部队同时还怀着另外一种叫哀兵必胜，因为4野部队觉得终于到了，我们4野本来就是中国人民解放军的最强大的一支部队，4野从松花江畔一直打到海南岛天涯海角，打到三亚，那整个中国纵贯中国4野战功最大。这次参加进攻的41军、43军都是当年最后进攻海南岛的部队。所以4野觉得我们作为中国人民解放军里最光荣的一支部队，包括朝鲜战争的时候，那彭德怀元帅指挥4野部队也创下了辉煌战绩。彭德怀元帅还专门说过38军万岁这样的话。那4野在71年之后一直抬不起头来，在全党全军中间，然后每个高级将领都被审查，直到这个时候说终于可以效忠这个国家终于可以展示军人的血性，终于可以再也不在政治上做那些事情，去打仗，为国打仗。所以4野部队冲入越南境内，就完全像一群老虎，分了10几路冲入越南境内，打得非常英勇，然后一路连续攻克几个省会，一直打到最远处的亮山，都是4野部队打的。所以4野部队打的是最好。但是呢，这里面要说一些这个军事的问题我们就不谈政治了。这个军事的问题有这么几个问题，最重要的问题是越军身经百战。大家想想，这越南一直在打仗先开始是日本，
然后日本完了法国，法国完了美国，打了那么久，一直到1975年攻克西贡，改名叫胡志明市，越南才统一。这个时候距离1979年我军打入越南才刚刚过去3年多，所以越军从官到兵都身经百战。你像美国那么强大的空军、海军、陆军、特种兵等等，大家都看过那么多越战电影啊，直升机满天都是，然后都没打了越南。所以身经百战的越南军队，同时又是我军训练的越南军队。这个越南军队大量都是我军训练的，我军把我军的最优秀的那些战术交给越军，然后越军在跟法国、美国的战斗中自己又改进了，成为一整套全世界谁看了都怵的那种丛林战法。我军多少年没打仗了？大家想想看，我军从朝鲜战争之后，1953年之后就再也没打过仗，到现在已经20多年没打仗，而且我军不但没打仗，还经过了文革10年，所以军队的专业训练各方面的东西都停止下来，包括装备的更新都停止下来。所以我军虽然人数占优势，但是打进越南的我军部队虽然英勇，虽然爱国，虽然充满了那种必胜的勇气，但是在第一战争经验上，第二整个军官的素质上，那越南军官的素质那是身经百战的军官。我们军官除了像许世友这级别的啊，杨德志这级别的，大批的中层军官、指挥官等等等等，全都没打过仗。打过仗的人都已经60、70岁、70多岁了，在那指挥。由于文革10年又没有跟进全世界新的战术啊，新的军事思想，大家如果看到这个广州军区从广西进攻出发的部队进攻高平啊、亮山，尤其是高平的作战计划，这个作战计划跟当年30年前许世友上将指挥攻克济南的作战计划是一模一样。这2份作战计划大家都可以拿来做对比。1948年进攻济南由许世友将军指挥，然后到了1979年进攻高平由许世友将军指挥，这2份计划都是一模一样，都是占领城外制高点。大家知道那时候进攻济南不一样，那时候空军啊、什么炮兵啊都不够，所以占领城外制高点，然后扫清外面的障碍，然后特种兵进入城市中心开花，然后4面包围打援，做成对外正面，等等等等等等，完全一模一样的高平作战计划跟30年前的济南作战计划。但是我们今天处的位置，我们是进攻方，我们是正规军，我们是有战线，我们需要从国内运送后勤上去。而越南是本地作战、内线作战，到处都可以补给，到处都是他们自己的人。而越南经过常年游击战，大批的人民就会打仗，就不用穿军装，啊，妇女儿童、老头老太太都能手里拿手榴弹就跟你炸。我们变成外线作战情况下，还沿用我们在解放区，我们自己有解放区去进攻济南的时候，那个完全不适用。我们进攻济南的时候，除了济南，整个山东都是我们的解放区。到处都是我们的粮食，到处都是我们的老乡，尤其我们的伤员到处都可以安置。我们进攻到越南以后，那到处都不是我们的人，我们的补给全部要从国内运到前方去。越南坚壁清野，一粒粮食也不给你留。然后我们的伤员要运回国内来治疗，在前线伤员是非常难就地，有老百姓也好，有我们的根据地也好，都没有。那所以我们还是沿用这套战术，导致我们在进攻作战中面对武器装备也不比我们劣势。不但越军的武器装备大批的就是我们的，而且是我们好的，而且有大批苏联的装备，并且在1975年越南统一，北越攻占南越，攻占了西贡之后，当时美国73年撤走的时候，是留给了南越军队大批的美式装备。大家看到说越战电影里美军飞的那种 UH-1那种直升机，大批的留给了南越军队，包括 F-5战斗机，当时我们的主战机叫歼6，就比我们歼6还要先进的多。啊，大概跟我们后来的歼7差不多，大批海军也比我们强。大家看到我们南越军队跟我们争夺西沙的时候，我们还拍过电影啊。我们见到南越军队大军舰，我们是用小炮艇，那我们英勇的是用手榴弹冲着南越大军舰扔，然后用冲锋枪扫射，是那样英勇的去战斗。所以美国留给南越的大批大概能装备50多万陆海空军的这些装备，都落到了北越手里，就是越南手里。再加上大批苏联的援助，所以我军不但素质不占优，军官不占优，啊，装备也不占优，地形更不占优。那我们完全不熟悉北越的地形，那越南自己在内线作战，所以面临了大量的困难。第一个困难就是我军的装甲兵，啊，我军装甲兵进入到越南境内，发现几个问题。第一，首先我们装甲兵59式坦克30多吨重，62式坦克虽然轻型坦克，但是是为了江南水田设计的啊，62式坦克很大，是为了在水田的水里能浮起来，轻型坦克。但是越南的桥，北越全是山地。山地越南的桥最好的桥一载重也就10几吨、15吨，通常这样，一般的桥5吨、10吨。我军坦克根本过不了越南的桥，一过桥桥塌了，那我军坦克只能怎么办？涉水。
那涉水的话，59式坦克还是很落后的，是苏联50年坦克的翻版。我们涉水能力又不够强，训练也不够，所以导致我军装甲部队进去以后，曾经出现过装甲部队好几天找不着了，指挥部说这些装甲部队去哪儿了，以为已经到了那地方了，还步兵怎么包抄，到那一看装甲兵并没有到，后来说最后找，最后在一个河边找到了，说你为什么在河边待了好几天不报告？装甲兵说我们没有桥过去，我们想找到了渡河地点渡过去再汇报，因为当然这么多年没打过仗，连这个报告啊、军事指挥这个纪律以及这个效率都没有经过长时间训练，尤其是文革中间打破了很多指挥体系，最后居然出现装甲部队在地图上失踪了，好几天之后找到，发现就刚刚出发几里地，就在眼皮底下，还没过河，就出现这种情况下，然后到了进攻的时候，我们又没有装备配套，装备配套叫什么？坦克如果有步兵，应该有步兵战车以及装甲车跟随，至少有卡车吧，跟随坦克前进，但是我们都没有，我们步兵用腿走，坦克开得快，步兵腿慢，怎么办呢？想了很多怪方法，啊，先是说大家都叫搭乘步兵上坦克，但越南的山地这坦克歪的，这坦克不像平原可以这么开，步兵可以在上，那山地坦克这样，然后步兵噼里啪啦都掉下来。大家先开始说焊几个瓣儿，大家可以看到那时候照片啊，在炮膛上焊几个瓣儿，后来发现这几个瓣儿还是不行，这没法拿枪，因为得抓着这东西。最后想了一个今天看起来非常笨的办法，就是把步兵全部用绳子穿起来，围着这炮塔。结果导致进攻的时候，大家如果看当年的照片非常惨烈。进攻出发的时候，大批装甲兵炮塔上全圈着。大家炮塔是干嘛用的？这么厚的装甲，就为了防御敌人火力用的。外面绑一圈人什么意思啊？那人成了装甲了。所以坦克冲锋的时候，那步兵被绑在坦克上进攻，然后结果步兵大量被打中伤亡的都下不来坦克，就没办法救助，没办法掩蔽，因为都绑在坦克上进攻，就出现这样笨的想法，因为都没打过仗，大家都没经验，临时想出各种各样的办法，啊，包括一个山头，越军一个排，当然越北的山区非常陡峭，越军一个排在山顶上，我军一个团进攻都攻不下来，因为那一个团不要说进攻，就徒手爬都爬不上去，越军拿石头推俩石头下去爬不上去，一个参谋就提出说，我们能不能调2架直升机上来？直升机直接空降在这山顶上，不就一个排吗？2架直升机就能空降，2个班下来就消灭它，结果把参谋撤职了，说直升机多珍贵啊，怎么能用直升机呢？就硬是进攻，一个团一个团的向上进攻，就导致大量的这样的伤亡。而且我们新兵之多，到了什么程度？我们是冬季招兵，你看我们是个农业大国嘛，那士兵来源主要是农民，农民平时要种地，所以每年冬季征兵，到今天还是冬季征兵。所以进攻越南的几十万大军里，大量的就是78年底、78年12月才征上来的兵。后来看到很多记者很伤感，两个人当兵去了，说这调到北方部队的就高高兴兴走了，到南方部队刚报到，直接装上卡车就放前线送，到前线以后就恨不得火车上练瞄准，就是这样，就装上卡车，装上火车，火车上练瞄准，下来以后最长的训练50天，就是78年12月入伍，然后到79年1月份就集中，然后79年2月就上前线了，大量的这样的新兵，战术协同各方面指挥步炮坦都没有训练过步炮坦怎么协同，所以坦克兵跟步兵协同就很差。就刚才讲到这些，后来又出国看到大量的外国媒体有关那场战争的大量的分析，五角星在山地丛林里成了敌人的靶子，后来五角星摘下来又出现什么问题？水壶，我们的水壶是斜挎式的水壶，这斜挎式水壶用腰带系上的时候，正常行军是没有问题，但是没想到是在山地作战的时候，大量的时候班长一下令说把所有人把皮带都解下来，为什么？爬山爬不上去，所以要求所有人解皮带，大家解了皮带以后拴成那种皮带绳子，只要全班全连才能往上爬。这个时候在山地作战的时候没有皮带了，这个水壶斜挎的情况下，做战术动作的时候翻滚的时候，大量的水壶居然出现很多伤兵是被自己水壶翻起来砸伤的，因为你这样背着水壶又没有东西固定。大家知道美军后来在越战的时候专门焕发了一种军靴，这军靴这中间里面有金属片，就是钢片，就是因为越南挖了大量的坑，里面有竹签子。那我军上前线穿的是解放鞋，大家知道解放鞋什么样吗？就那种绿的帆布面那种胶鞋。那美军都是那种大靴子带钢片，为了防越南游击队、越南这个山地战这些鬼雷也好，这些竹签子也好，我军居然穿着这个胶鞋就上前线了。然后步炮协同也非常的差，当然我们的通讯设备也不够好，步炮协同甚至出现差到什么程度？大量的误伤己方部队。我们冲过去的第一个尖刀连，大家那个时候在网上流行很多这样的，就是很多老兵的回忆录啊，看得我很伤感。第一个尖刀连冲过去，攻占了第一个山头，特别高兴，就忘记了汇报说我们先就直接挥舞红旗，
然后就说啊，我们胜利了，攻占这山头啊，原来越南鬼子没那么厉害，然后我们赢了。我军的旗也是红旗，越南的旗也是红旗，所以这边炮兵远远一看啊，说越南鬼子这么猖狂，在山头还挥舞红旗，说炮轰。结果我军尖刀连冲过去攻占第一个山头之后，居然被我军的排炮造成了大量伤亡，包括连长都阵亡在阵地上，就出现大量的步坦协同不顺畅，步炮协同不顺畅，步坦炮在一起协同更加没有训练过，有大量的部队在这种情况下就非常的英勇，就是战士啊，我们的军官们还是怀着这种就是无限忠于祖国，那个年代的人嘛，还是无限忠于祖国，怀着这样的心情，然后一路打到了亮山。亮山是我们打到的粤北山区的最后一个，等于是山口。过了亮山以后就是红河三角洲，就一马平川，130公里平原就到了河内。所以到亮山的时候，攻克亮山，当然攻克亮山是打得非常艰苦啊，我们一共打了20多天仗，其中攻克亮山一仗就打了快1个礼拜，就是远远超过我们的想象。广州军区部队最后进攻亮山的时候，因为最后进攻亮山的时候，越军已经把防卫河内的精锐部队以及从柬埔寨前线调回来的精锐部队都调到前线去，所以就发生了大量的互相之间激烈的穿插。我们的战术一律是解放战争包括朝鲜战争时期战术，就是中心穿插，两翼包围。当然这套战术就是我们当年训练越南军队的战术，所以越南军队对我们这战术是非常的了解。我们的战术说白了就是正面的攻不上，侧面攻，从侧面攻，就是这样包抄。但是我们在外线作战，大家知道反而被越南反包抄了很多，因为他们太熟悉地形，再加上有老百姓通风报信等等等等等等啊，所以最后进攻亮山的时候，我军伤亡非常惨重，以至于许世友上将下了这样的命令，就是最后亮山总攻之前，许世友上将说：“拂晓开始，亮山一间房都不能留。”当然，这种命令在当时是极大鼓舞前线士气啊。打仗是这样，战争之前可以动员正义啊、非正义啊、保家卫国，真正打起来了，尤其到最后杀红了眼的时候，就看谁更狠，谁的将领更钢铁般的意志。那许世友最后下令说，亮山一间房都不能留，全军四野部队士气高涨，然后最后攻克亮山。攻克亮山以后，我们在全世界面前宣布说，我们达到目的啊，开始回撤。因为我们当时在外交上已经非常非常的不利了，我们的地位。为什么？无论如何，自卫反击也好，什么也好，我们是自己也承认我们打击到越南，所以我们说惩罚他，我们立即撤回去。我们对国际上宣布，我们1寸越南领土都不要，就是为了教训他，惩罚他。啊，当时我们很被动在哪儿啊？进攻越南开始，第2天外交部交上一个，就是说全世界国家的反应。大家听听这反应是冷战时期典型的反应啊，跟今天不一样。今天每个国家都有自己主张，冷战时期大家全都分片站队。首先愤怒谴责，就是越南的老大哥苏联带领所有华约国家，就是那些社会主义国家支持越南，愤怒谴责中国这个侵略越南，这是一大票这个东方社会主义国家。然后以美国为首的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国家、西方国家发表这个声明特别有意思，是怎么说的呢？就是说要求越南撤出柬埔寨，中国撤出越南，就大家一起撤军。其实大家心里特高兴，看到中国去打越南，然后等于打越南相当于牵制苏联嘛，那所有人都特别高兴。但是毕竟这外交上不能这么说，说我心里高。于是说我们要求中国撤出越南，但是越南撤出柬埔寨，这是所有西方国家实际上就支持中国的，是这么说的。然后所有不结盟国家就是印度啊表示遗憾，希望各方克制，就大家都已经听惯了啊，电视里那些啊如何。全世界只有2个国家支持中国，一个是北朝鲜，一个是当时政府在北京的柬埔寨流亡政府。柬埔寨流亡政府当时流亡在北京，住在我们给的房子里，发表声明坚决支持中国，只有2个国家支持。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外交上还比较被动。所以我们打到亮山以后，实际上一马平川，前面就是河内。但是我们当时就发表声明说，我们的目的达到，我们不要越南1寸土地，我们就是为了惩罚他，所以撤军。撤军的过程中发生了一些不太好的事情一个不太好的事情呢，就是牺牲大量战友嘛，大量战友牺牲，长眠在异国土地上，那么多负伤的，大家都没打过仗，打过多年仗的人都习惯了看到人死，看到人伤。那么多没打过仗的新兵、老兵也好等等，到前线去看到战友牺牲等等，于是怀着最后变成仇恨，民族仇恨，怀着满腔的仇恨。然后越南确实又是全是游击队，全民皆兵，你也看不出来他是不是。所以最后就是不但亮山一间屋不留，那在撤退的过程中就是摧毁了越南大量的工矿企业、学校、医院、建筑等等等等，一律摧毁。因为不知道你这里面藏着游击队，把粤北的几乎所有的工矿企业、铁路全部拆掉，带回国内。当然这一句话都是我们支援你们的，你们这没良心的白眼狼
所以越南后来向国际诉苦说啊，他们拆了我们多少工厂等等等等。我们说都是我们支援你们的啊，咱大米都扛回来，扛不回来的炸掉，就是你们这个白眼狼，我们支援你这么多年。当然越南对外宣传我们进行三光政策，我们说的是对你进行惩罚，以及我们自己的东西拿回来。由此想到当年的美国在越南战场上也是出现这问题，就是正规军面对游击战的时候想不出什么更好的办法，包括苏联后来的阿富汗战场想不出什么更好的办法，因为你全民皆兵，你不穿军装或者长期战略的情况下，哇，好给我弄铁丝网把你怎么圈起来，那是没办法。长期战略的时候，我们因为没有想长期占领越南，我们只是打他1个月，所以也进行了大量的这种，那是没有办法，战争嘛就是这样的残酷。再一个呢，在撤退的过程中出现了一些伤亡被俘，因为这个时候越南已经大批的部队从柬埔寨调回来，从河内调到前线在沿途的山口、沿途的撤退道路上进行了大量的伏击实际上我军到攻克亮山的时候，我军当然除了牺牲的这个伤亡数字稍微跟大家说一句，就我们自己报出来的就非常详细的伤亡数字，差不多是阵亡8000多人，然后伤大概1万多人，大概一共2万伤亡吧。但越南报出来数字大得多，我就不说了就总的来说，再加上后来老山、者阴山这几年的就是边境争夺战，就这10年之内吧，一共伤亡上万人，我们的劣势。但是当时被俘的并不多，因为我军处在进攻地位越军在退却，所以我们俘虏了大概1000多越军我们还是坚决遵守国际法。就我们俘虏的没穿军装的，虽然你有武器，我们都认为是民兵，就不按照国际公约当做战俘，所以都是俘虏了以后把武器缴走，然后我军撤回国以后，到一个边境无人地带都直接放了。然后穿军装的有番号的，我们才认为是战俘，最后才交换战俘。那我军当时一直到进攻到亮山的时候，一共才有40多人被俘。那可见我军进攻之迅猛，然后越军撤退就来不及俘虏我军。但我在撤退的过程中出现了一些被俘伤亡等等等等，其中包括一个重要的大家记得我讲朝鲜战争时候讲过180师一个整师就失败被俘的案例。那这个时候我军有一支部队是50军的150师，150师是一个丙种师。大家知道什么叫丙种师？丙种师就是平时就是种菜养猪，然后只有一些军官架子，然后到战时补充进来部队，叫丙种师。甲种师是平时骑装满员，就在边境上随时准备战斗的。我军的大量甲种师实际上都在北方边境，都在防御苏联。就大家知道四野最精锐的38军、39军，这些各个师都是甲种师，都在北方。当时进攻越南之前，我军北方所有军区，沈阳军区、北京军区、兰州军区、新疆军区、乌鲁木齐军区，全部进入1级战备。这北方所有军区的乙种师、丙种师，全部都配属叫骑装满员，就全都配到12000人。丙种师只有6000人，平时全都配到12000人，就是为了我军进攻越南的时候，苏联如果帮着越南打，我军在北方已经做好准备。所以当时主力部队都在北方准备迎击苏联，所以进攻越南的部队就是广州军区的部队以及昆明军区部队。当然有很多北方的老兵，从各个部队抽调很多老兵去充实了当时进攻的部队。当时进攻的部队不但充实大量新兵还有很多老兵从北方来。当时的每个连队，包括每个营都多配了一个连，每个团都多配了一些附属的部队。所以当时进攻越南部队虽然是9个军，但是比平时的9个军要大得多得多，所以一共有50多万人先后。150师是一个丙种师，也是开战之前临时把大量新兵调过来，但是因为当原定没有让他上前线，所以150师虽然也充实到1万多人，但是全是新兵。但是看到大量的部队凯旋，我军本身就是解放战争时期国民党起义部队，长春起义，大家知道60军曾泽生起义被编成四野50军，那50军老怀着那种我们也要上前线，我们也要立功的这种心情吧。在最后150师就表决心写请战书等等等等，说我们要上前线兄弟部队打得那么光荣，我们也要去赢得荣誉。所以就大量的兄弟部队已经撤回国境线了以后最后下令说那150师要去掩护一下，所以150师就在最后才出了国境去掩护。但是这个很要命，因为其他部队至少也有1个月的战斗经验了吧，在撤退的过程中，虽然越南有大批的部队已经追上来了，到处围追堵截，但是150师是没有战斗经验的，而且本来是个丙种师，由大量新兵组成的。这个要说到我们的另一个问题，我们因为取消了军衔，在战斗中发生了大量的问题。大家知道军衔不光是个荣誉军衔一个重要的作用就是在战斗中，在各个建制都打乱的情况下，这个团那个团都混在一起。大家知道战场上不是电子游戏，经常就是整个建制打乱了。打乱的时候，如果大家有军衔，那就听军衔最高的，所以总有一个指挥官能指挥。那我军在越南战场上也出现了这个重大的问题，就是当时我军只分成2个兜跟4个兜的人，就是士兵是2个兜，军官4个兜。那可是所有军官都4个兜，那当所有的在山里面打的时候，这支部队跑到这儿，那支部队打到这儿，所有的混编在一起的时候，大家都4个兜，说听谁的？
由于没有军衔，只有职务，那职务评级的就太多了，所以导致大量的时候没有一个统一的指挥官。耀武营是一个团被越军分割包围，就最后遭受重大失败的这个团是穿着凉鞋上的前线。因为本来就没上前线，因为我军当时物资匮乏到什么程度，我军连胶鞋都没有全发过啊！这个团最后没有形成强有力的撤退或者突围的指挥，也没有人站出来指挥，最后这个团下令各营分割突围，在这个时候遭遇了重大的伤亡，以及被俘了大概200多人吧。最后交换战俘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越南还给我们的战俘大概一共230多人，其中200多人都是150师这个团的啊，其他各个军的那么多部队，一共只被俘了几十人，就是最后的我们被俘的是清清楚楚的啊，因为在这个国际法下，大家交换战俘，我们还给越南1600多战俘，越南还给我们200多战俘，啊，基本上战争结果就是这样的。这战争结果呢，应该是这么说啊，极大的提高了中国在全世界的威望，因为中国当时刚刚经过文革啊，大家都已经觉得乱得不行，11届三中全会刚刚开完，那我们跟美国也进入了蜜月期，跟西方，那我们这时候打一仗。啊，第一叫极大提升了这个我国在国际上的地位。虽然很多人说谴责你啊什么，但是大家心里，就像美国打仗，大家也老谴责美国，但是以色列大家也老谴责，但是一边谴责一边觉得以色列这个国家厉害，啊，美国这个国家惹不起。谴责外交辞令归外交辞令，你这个国家在大家心目中什么样子？这一仗是确实打出了一个我们在国际上就说你不听话，我确实能干你，这是很重要的。第二一个，邓小平同志重新树立了在党和军队中间的绝对的权威，啊，因为邓小平同志下决心打这个仗，那全军，因为小平同志一出山，全军心服口服，打了这一仗，所以这个对后来的我们的改革开放、小平同志的地位等等也有很好的作用。再有一个，在军内的重要作用就是发现了我军的大量问题，就我刚才讲的只是几个问题啊，没有军衔导致战场指挥混乱，我们的装备不配套啊，我们的步坦炮协同不好，我们的军官没有经过大量的训练啊，专业训练，尤其是那时候军官大量都从士兵提拔起来的啊，所以从那之后，我军进入了大飞跃发展时期，开始进入大量的军校培养。从那之后，我军几乎就没有再从士兵提拔过军官，全部都军校毕业。石家庄部校后来曾经出现过高潮，1年毕业上万军官。那即使是士兵优秀，也是推荐你上军校。那整个我军进入了正规化、现代化的道路，然后我军的装备进入了大发展。我军在打越南的时候，这个装备是非常落后的，海空军几乎就没出动，因为没办法出动，我们海空军不如越南强。我还记得当时我就是一军迷啊，那时候我小时候看这个航空知识，航空知识里讲到这个对越自卫反击战的时候，讲到我们空军的这个英勇的时候，只举了这样一个例子，说前线由于山地作战，所以那种研发的手榴弹，就是什么叫延时发，就是手榴弹是延时引信，扔出去几秒爆炸。但是由于山地作战，手榴弹扔出去就从上面滚下去了，所以就不能用这种就是延时引信的，就是要用一种碰炸引信的。但是碰炸引信还不能马上碰东西就炸，因为丛林地带，你想投到那儿去，中间碰一小树枝，这时候不能炸，因为到处都是这种灌木，碰一小枝炸把自己炸了，所以要一种新的引信的手榴弹。空军只做了这么一件事，就是大量的用运输机把这种新生手榴弹运到了前线去，也只干这点事儿。海军南海军的集结了100多艘，但是都是小炮艇、小军舰，也没有真正出动，啊，所以海空军非常的弱。那陆军出动，步坦炮，那也出现了那么多问题，所以在那之后，我军才进入了大发展。那我军的装备也进入了大发展，所以这一仗对我军是有非常重要的好的作用。当然了，无论如何，说了这些作用，都是一将功成万骨枯。那无论有多么好的作用，那么多烈士长眠在异国的土地上啊，还包括后来两山，大家知道老山、准阴山等等又打了很多年，虽然是争夺1个2个山头，那又牺牲了几千人，那又大批的后来两山的时候持续了快10年，到89年才结束，变成了全国军队上前线轮训，就全国每个军区都抽调1个军、1个师等等上前线去轮流打。所以我说越军身经百战，越南的游击队穿插渗透战术其实比我们做的要好得多。美国卖给我们的炮瞄雷达，当时用了那么珍贵的外汇，上千万美金买来的，结果导致我们炮瞄雷达的阵地被越军的特种兵给摸到了，最后被摸了哨炸掉了。啊，这个事儿也是当时两山前线的几件重要的事儿。那也打出了光荣的英雄师长，比如说这个廖锡龙师长，啊，后来在老山准阴山前线廖锡龙师长，后来也成为我军的领导人。但是也有很多这个非常惨重的伤亡吧。这个其中也包括了在两山前线的时候，由于大家知道北越不单是山地，而且是阴雨连绵，
所以大家挖战壕、挖马尔洞，常年在那里趴着的时候，出现了大量的前线的疾病。最后到什么程度？最后没办法，就在前线的很多军队在后来两山的时候，就只能换发裙子，因为大量的烂裆在马尔洞在这个战壕前线里水泡着。然后最后曾经出现过这种情况，就是一出太阳，两军都不打了，两军都爬到阵地上来晒裆，因为没办法，太阴暗潮湿，趴在那里的两军都受不了。然后出了太阳，两军都出来先晒，晒完以后一阴天，两军再趴回去，两军只隔几米，互相的战壕马尔洞之间再互相射击。曾经是社会主义的兄弟，曾经一起对抗过美帝国主义，但是后来大家都知道了，现在两国又友好了，两国的边境又重新勘测了，现在也没有什么争议了，两国现在干的事儿是一件什么事儿呢？不但边贸非常发达两边的人民也开始边贸了，两国开始共同挖地雷，因为当时两国战争期间在整个边境埋了上百万颗地雷，就是为了互相打，尤其越南埋这个鬼雷，就是诡计的鬼是美军都非常头疼的。我军大量的伤亡是因为越南埋那鬼雷。最后要说的就是纪念那些为了祖国，这个为了国家的荣誉，最后牺牲在长眠在异国的那些烈士们。当时是因为我们国家当时还不富裕所以当时待遇是非常非常的，今天看是非常非常让人心酸的。大家看过谢晋大导演的《高山下花环》，那连长指导员牺牲了500块钱补助，那是军官士兵300元。大家想想看，300元一生300元的补助，我就不给大家列举其他国家，不要说美军了，不要说就哪怕是伊朗这些国家的，这就非常大的抚恤。那我军没办法，当时就是怀着为国尽义务，为国去牺牲，所以牺牲一个士兵才有300元补助，牺牲一个军官才500元补助。负伤的等等的我希望我们今天富裕了，我们不要光想到我们今天富裕的那些大城市高楼大厦，我们要想一想曾经为国牺牲过的，曾经为国负伤的，很多重伤员今天还在那些两户医院里。大家知道战争炮弹枪弹不长眼，那你也不知道自己打在什么地方，那很多终生残疾，然后看不见，没有神智等等等等的重伤员，也今天依然还在那些医院里。所以希望今天我们国家富裕以后，还能回头想起来那些烈士们，那些伤员们，对他们进行，我觉得应该有更多的追加的我们的补偿。79年的对越自卫反击战，实际上讲的不光是79年，是后来整个的这个，包括两山前线等等等等，跟大家分享一些我的点滴吧。这个说起来还是非常感慨，依然会向那些为国抛头颅洒热血的烈士们致敬。